哎呀，欢迎收看《匠心投资》。大人数今天开低走高，本来跌了66点，盘中呢又大涨100多点了，行情是不是很强？我讲过了，破底翻的格局，先看前波高啊。上礼拜的行情跟这礼拜的行情是不一样，上礼拜几乎都是黑 K 棒，这礼拜几乎是红 K 棒，所以呢，行情总是在最悲观的时候诞生。只是说，同学们，你有没有汲取这样的一个经验跟教训？最悲观的时刻，把庆老师的节目看完，对你操作一定有非常正面的帮助，太重要了。跌时重质，庆老师节目的品质，不晓得有没有帮助到同学们你的一个操作，请你继续的看下去。上礼拜是这根长黑，很多人吓傻了，本来以为礼拜三嘛，红 K 棒嘛，收脚趾跌嘛。那这根长黑我怎么解读它的后市？下杀取量，它换手啊，它在断融资啊，断完融资有没有反转向上？嗯，是不一样的。两根反转向上之后，把这一根长黑吞噬掉了嘛？那代表呢，这个换手再度的被确认成功嘛？所以整一个行情的架构，我礼拜就告诉过你了。这个盘不会只有涨两天就结束。礼拜三不是大涨了100多点，那礼拜四呢，盘中又大涨了，那连续涨4天，短线量价背离，量价不对称，不要追，该解码了我有解码，那压回当然可以再度的进场啊。而为什么破底翻？先看这个17643的前波高嘛，所以有低点当然是可以进场啊。所以你所看到是今天台股呢，盘中开盘跌下来，马上就拉上去嘛，代表压回还是有人在承接一些强势的个股嘛。所以行情的一个脉络真的很漂亮。第三季着重电子股的布局重心，这是我目前给予你的投资方向。这一档创维，当时布局的位置不高啊，所以现阶段建老师很用心选股，除了基本面本来就是我给予会员不变的品质的选股方向之外，股价极其够低，而且相对抗跌，我就会带你买。所以你看到我目前布局的个股，没有一档是告诉会员去乱追高的。只是说，投资朋友，你看我的节目，很多人喜欢买我的股票，但是我还是希望你不要等我的股票涨了一大段的创新高了，你才知道它的好，你才胡乱去追高。不要在那个最关键性的时刻胡乱去凑热闹，风险相对高嘛。你要嘛就跟我低档第一个时间来买，不然就看看我印证那么多档股票，低档买高档出的完整的操作之后，你下一档好好跟嘛，好好的跟随低风险的操作啊。是不是问就知道，你自己看创维啊， IC 设计的股票嘛，营收创下新高的嘛，股价是不是回档？是不是在低档？是不是撑得很漂亮？那既然撑得很漂亮，上礼拜我是大盘破底的同时，创维已经不破底了，是不是？上礼拜五的大盘啊，再看一遍，这个位置嘛，20号啊，大盘落底准备反转嘛，创维早就落底啦、啊，创维早就撑得很漂亮啦、啊，不再破底嘛，所以当天介入创维，上礼拜五利用大盘的反转的一个架构嘛，切入创维在102，时间价位都跟你对过了，当时在101.5，买完之后会亮灯啊，扎扎实实赚一根，赚完一根之后，这礼拜一再度的亮灯赚2根，礼拜二上冲下洗往上走高，连涨3天之后的创维呢，昨天礼拜四嘛，逢高卖。9:11创维126以上卖啊，12分股价126.5嘛，你去对时对价，卖在126，将近三成嘛，也会卖对。昨天不是黑 K 棒吗？那今天创维呢，是不是更低？112.5，112.5啊，那昨天126嘛，今天12嘛，差了10几块钱啊。有时候昨天有没有卖，差了10几%，是不是？所以低档区的买，昨天的高档区的卖，接下来呢，你想让低阶，
可不可以低接啊？这都是你的问题啊。哦，所以你如果操作的过程有很多的疑难杂症，你不知所措的，你没办法解决的，相信倩老师这边的一个专业素养值得你来借重跟依靠，找一个高手帮你代劳，你会比较轻松，而不是孤军奋战嘛。一己之力要把2000档的股票从基本面、量价、筹码、形态都抓得很清楚，它的高低点转折太难了，要花很多的时间功夫啊。所以倩老师这边研究团队当你的靠山，你来跟我并肩作战，你享受的是创维一二三四五嘛，五天而已啊，将近三成嘛，低档买高档出啊，不是吗？是不是低档区的股票，尤其是资优性的电子股，就是我的最爱。光照也是一样啊，高档区我不会去凑热闹，你放心好了。你什么时候看我在光照110附近告诉你去追去买？没有啊，我趁它回档修正啊，礼拜短底突破嘛，你就跟我进场啊。78.7买完之后，你就看到亮灯。接下来礼拜二涨了3.5%，礼拜三又涨了7.5%，两天又多一根涨停板。礼拜四昨天又涨了4%，今天光涨，为什么要卖？我不是告诉过你吗？缺口就是目标，我已经跟你提示了，它会来到这个缺口。今天有没有来？今天有没有来？来了嘛，来了，买还是卖？给你事前的分析，就是希望今天光照来到缺口这个反压，先卖一趟，而不是去追高，好不好？9:17的光照来到缺口，93.5附近卖。18股价在93.3啊，那93.5卖得掉吗？卖得掉吗？差两毛欸。你看一下9:20股价93.7啊，有没有看到光照啊？18是93.3嘛，那20呢？93.7嘛，所以17的讯息93.5附近卖，叫做保证一定成交，保证一定卖得掉。这样是所秀的扣讯，全体会员你都可以来跟我对时对价。你收到的讯息跟我电视当中所秀的讯息，时间价位保证一模一样。我没有在虚应故事，我也不是在跟你事后放炮，看图说故事，拿出真功夫，把会员整个完整的一个操作过程，不管是创维还是光照，低档买在什么价位，高档又如何在高点做获利调节动作。拿出证据来跟你佐证，来跟会员相呼应，这样操作才是你要的嘛？啊，不然我就说看图说故事啊，光照买这边嘛，卖这边啊，用笔的就好了，买卖卖买卖，好轻松哦。每次的操作每次都对，但是你相信吗？倩老师的节目内容跟其他分析师哪边不一样？光是对时对价，你就应该知道不一样的所在了吧？是不是？所以今天光照9:17啊，93.5附近卖嘛，缺口到了啊，还不卖？给你预告哎，缺口啊卖啊，对，9:17说要卖啊，20啊，93.7啊，所以93.5一定卖得掉吗？对。18在93.3啊，是不是？所以有没有卖对？有没有卖对？卖这个位置啊，就下来啦。那今天先卖一趟，那就对了啊，那就对啦。12345啊，五天啊，23%，两成欸，五天欸。所以这个行情你觉得很难吗？抓对主轴，踩对节奏。什么是一档赚完再换一档？获利的乘数效果就是赚完这一档嘛，要懂得卖嘛，卖完资金，卖完的才有资金空下来嘛，你才有机会接回原来股票，或是买下一档嘛。啊，不然给讲的啊，谢老师是每天胡乱射飞镖吗？我是每天买买买买不停吗？节目主轴有买点也有卖点。
我能提供给电视机观众的是不停的让你印证。会员你放心好了，给你一个盘中讯息一定有价值，你绝对有价值啦，一定会值回票价。所以呢，光照 93.5 卖完之后，下来可不可以接？下来可不可以接？这又是问题了。你加入行列就不是问题啊，是不是？从上礼拜我落底之后，我就告诉你了，反攻号角已经响起了，拿出你想致富的行动，加入龙家军的行列。你会看到什么是一档赚完再换一档的绩效落实在你的操作。新唐礼拜三来到172，这边是买点，对吧？回撤124都是要买嘛，讲过了嘛，创新高172不追嘛，当然可以减码。81加35有没有超过一倍？同一档股票，全体会员做见证。我讲过嘛，新唐是普惠特惠尊荣大家一起买一起出的一档绩优性的个股啊，因为基本面好，成交量够大哦，所以全体会买的很开心，因为赚的很开心啊。所以礼拜三的一个172不追可以减码，那今天一个新唐呢，剩148，差了20几块钱啊，给你的提醒一定有价值，是不是？不要等事后再来说来不及，然后再来说早知道，那都是多讲的啊。当你讲出这两句话，代表你已经来不及了。不要每天在做后悔的事情，这个行情再听一遍，还没结束啊，还没结束啊。先看这个高点嘛，我讲过 N 遍了，破底翻，先看这个高点，好吧？行情的热络，在电子股当中，你会找到非常漂亮的个股，让你产生绝对的正报酬。杰明也是一样啊，8月12号回档8天下来买这种股票啊，这叫低档吧？低档买有没有攻涨停？赚完一根之后，8月20号102做接回，比上次的买点更低啊，接回啊，因为大盘指数回档下来嘛，股价变便宜了、啊。所以赚完一根之后，102接回的杰明亮灯109，礼拜一大涨9.2%，来到119，礼拜二连涨3天，到今天为止，杰明盘中又快要攻涨停了，123，今天股价最高123，两阶段的操作几趴，你自己算啊。当然，今天你自己看图说故事就好了。你今天去买这个位置，煤炭级嘛，因为尾盘稍微回档修正嘛。但如果跟我买在102的呢？煤炭级嘛，我们呢？上礼拜五啊，大盘落底啊，你最悲观的那一天啊，指数来到波段低点啊，我都在买股票。我不是跟你讲过了吗？持股满档啊，上礼拜五盯到满档。所给你的每一档股票有没有上来？所以整个杰明啊，上礼拜我大盘最悲观102接啊，难道你要买123哦？差了20%你才要买哦？那我就爱莫能助啊。反市场的操作不变的定律，低点买高点出，低进高出，高出完再低接，这个心法永远不会改变。对未来行情电子主轴不晓得如何操作了，欢迎你现在加入庆老师的行列。休息一下，再回到节目的一个现场。一至周五，非凡新闻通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到10点，股市现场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
非凡商业台，台湾第一个财经电视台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非凡商业台，财经第一台。周一至周五上午九点到下午一点半，非凡抢先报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周一至周五，全球新观点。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欢迎回到节目现场。昨天钢铁类股，我们提示你要小心，它只是昙花一现，它有可能只涨一天就结束。今天所看到钢铁类股，大部分都重挫。大盘今天涨142点啊，你看啊，昨天大涨的这些钢铁股啊，包括威智，昨天不是大涨吗？今天重挫，哎，是不是智联重挫？张元、叶新、海光、盛宇、新钢。运昌、叶辉都重挫，昨天很多人在凑热闹啊，因为利多消息满天飞啊。当类股的利多消息让股价没办法冲高收最高，你要小心，你要小心，好不好？整一个钢铁类股，金老师不是不会做。六月份，你看一下新光钢，6月22号嘛，当作低档形态刚突破。对，第一天起涨啊，整理过哦。你有没有看到金老师很用心啊？这档新光钢是整理过一段时间我才买嘛。就像我目前布局电子股的重心，也是多整理过一段时间，低档的我才会带会员买。希望你看得很清楚啊。所以6月22号新光钢第一天起涨买，28号新光钢亮灯，29号又快要涨停，30号又大涨7%。接下来呢，7月2号你又看到涨停板，涨不停啊，真的涨不停啊。7月5号最高来到几块钱，94.6啊，创新高那一天我在卖，我说涨了快50%啊，你要去追吗？你要去追吗？讲的那么肯定，你还不晓得跟着绕跑，安内我都没法度啊，是不是？7月5号的新光钢啊，本波段的最高点啊，后来就没有高点了，7月5号就这一天了。这一天是7月5号啊，是不是？7月5号啊，最高94.6嘛，最高94.6嘛。我在减码，你要追吗？低档区的买点是这个位置，6月22号，美丽加卡碎，不是涨了快50%了，这边去凑热闹，所以我就告诉过你啦，我都卖掉，你才去追新光钢吗？7月初的一个钢铁类股行情。我怎么跟你分析它的后市？我卖掉新光钢，我还提示你钢铁类股接下来下跌的几率远大于上涨几率，你要小心。我说你之前如果赚了钢铁类股的钱，恭喜你啊！你要懂得持盈保泰啊！好不容易钢铁类股让你赚了大波段啊，大行情啊，是不是？之前的钢铁类股我没有赚到，我也有一点可惜啊。不过新光钢。还有将近50%啊，也不错啊。那未来的钢铁类股的行情呢，在7月12号嘛，量价的一个表现嘛，量能退潮了啊，下跌几率大于上涨几率。钢铁类股7月12号，不要摊平。我当时有没有告诉你，你不管小赚小赔都赶快跑。
否则到时候会变成难以弥补的地位那个窘境啊。因为短线比如说小赔好了，小停损嘛，总比目前越看是越伤心的到大套牢的情况那是不敢看的啦。所以我当时就告诉你，小赚小赔赶快跑，不要等到严重的套牢你真的会来不及。如果你今天钢铁类股啊报到现在啊，从七月初嘛报到现在嘛，你差多远啊？当时候听我一句话嘛，对，小赚小赔绕跑对你来讲会产生一个非常持盈保泰的效果啊。而且我要提示你不要随便摊平，不然你会越摊越平啊。持有的上来都要会卖啊，七月份的分析嘛，这不是供给量好不好，这不是供给量上来都要卖，不卖就变成这样子。昨天钢铁类股有什么利多？这种大基的股票啊，中鸿钢铁龙井看到明年，这是已知的利多。业辉十月外销订单满载，第四季乐观，这也是已知的一个消息面。之前钢铁股金老师看好的理由跟这些差不多，但当这些利多而且是大利多公布的同时，你所看到的是钢铁类股冲上去没有人去追价，同时昨天昙花一现，这不是漂亮的供给量吗？这边跟这边怎么比啊？那跟这边更不用比啊，所以这不漂亮供给量啊，这昙花一现而已啊，是不是？所以你今天看到钢铁类股有继续大涨吗？有吗？钢铁类股今天有继续大涨吗？没有吧。今天钢铁类股的成交比重几趴？3%多而已啊。它怎么会是主流？没有量的反弹上来都是找卖点，好不好？因为来到压力，很多人都急着要卖，因为套牢的卖压太沉重了。所以电子股哪些低档区未来有爆发力的，你跟我卡位，你会享受一个还不错的效果。你看一下国巨被动元件的龙头，20号又是上礼拜五大盘落底那一天，很多股票跟着杀下来，所以呢我都在找买点，不是找卖点，更不是找空点啊，是不是？高档区那么喜欢买，跌到低档区你才要想去空股票啊，你头壳一空，是不是？所以呢给你的买点是上礼拜五啊，这个位置啊，好不好？ 435.5 啊，调降电阻的利空嘛，有这样的利空才有好的买点嘛，是不是？而且当天下杀取量收脚止跌，讲得够不够肯定？当天他破底耶，国巨是破底来到435啊，不是大涨啊，大涨我就会帮你踩刹车，我就不会带你去凑热闹。反市场操作永远是低买高卖嘛，是不是？435.5买完之后呢，涨到467.5，谈了两天嘛，我说如果有下来那是你的机会，结果呢他有没有下来？好像没有什么下来，礼拜三拉出红 K 棒，昨天开高走低下来了，下来了来到458，拉回找买点啊，不是吗？难道我有因为他回档落井下石告诉你要卖要去放空吗？没有吧。真正能帮助你的是看对行情，大盘给你是个方向跟策略，方向就只有一个，现在方向是上还是下？上还是下？既然是往上回档就要懂得买啊。昨天458不买，今天大涨18块钱来到短波高482.5，这样47块钱呢，47块钱呢，将近50块钱呢，给你太多次低阶的机会了，好不好？这档国巨落底之后，给你太多次盘中低阶的机会了，你应该听得很清楚，只是说你敢不敢低阶而已啊。狄更斯，我念过他的《远大前程》这本著作啊，里面一句话很受用：机会不会上门来找你，只有你去找机会。亲爱的同学们，不要等，不要用看的，付诸行动，拿出你想致富的行动，
庆老师负责创造机会，你把握住机会，国巨短波段的47块钱就是你的嘛，不是这样子吗？玉金光、光学，5月14号有利空啊，第一季杂音不好，但是下半年会好。做股票是不是看未来？没有错吧？未来会好，有低点有利空，买下去386，高点我就带你出617，这样加起来294块钱。那617有卖的，8月12号有利空啊，来到446啊，差了170块钱啊，物超所值的买点，又是一样的。第一季不好，但下半年我看好，所以有这样的利空，要不要进场？要不要465买？来到511，当天46块钱。8月16号的回档，离这个低点有没有？还有一大段，不用担心呢、啊。所以这个低档撑得很漂亮。礼拜二讲一遍，今天再度的跟你提一遍，撑住这一条所谓的一个支撑，加上筹码又稳的玉金光，我认为还有上涨的空间。所以行情是在电子股里面找机会，电子股的可用之兵太多了。金老师负责创造机会，你把握住机会。相信电子股主流卖大，金老师负责一档一档的抓给你，有任何需要的地方跟向助理做联系跟洽谈，明天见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